老板，我是杰诺。这个，因为最近很多人钓胖虎啊，或者是说钓手摇、暗抛，包含海钓场的客人啊，所以就问我一些关于船钓的，就是说，杰诺，如果我要手摇的话，我要钓胖虎的话，我不想用电卷，我想当真男人的话，你会推荐什么型号 ？OK， 这两颗型号我比较推，为什么呢？这个是阿诺二代，这个是喜多智。然后他们的线杯上面都有明确的标示，这都是 H 版本，高速版本，5.8齿比。然后这一颗我自己本身有啦，有时候跟这个出海代班出海用这颗我就觉得还蛮清卷的，重鱼也蛮清卷的。所以你们如果说有在找这个船钓小搞搞齿比，我要手摇的，这颗我蛮推的。这两颗我都蛮推的，因为它都是 H 版本。那因为现在不是这个海钓场的季节，但是现在很多秋风开始了很多人在暗抛，那我们就做个回馈，那我们都是私讯报价，有喜欢都可以直接找到我们 ，OK。